台中北区赖心里明与关怀协会携手组队舞蹈团，30几位成员穿着大红大紫的中式旗袍精心准备，其中有来自客家闽南一带的文艺民俗技艺公杯婆、彩球舞还有丝带舞等表演，要展现满满的生命力，跟里明们一起来迎接元宵节。恭喜恭喜发大财！穿着大红大紫中式棉旗袍，拿着彩球欢乐起舞，动作整齐，充满活力。现场30几位的舞者们年纪可都不小，最大高龄88岁。过年过八十八，今天这个表演恭喜发财。我是玫瑰玫瑰，我爱你。一个礼拜来4天，用这个丝巾，丝巾摆动啊，那个动作。我们是最炫民族风，喜欢，很快乐。接着更精彩的还有公杯婆带着舞狮头、蚌壳及飘扇进场，这是来自客家闽南一带的传统民俗舞蹈，透过诙谐风格，一人饰两角的公杯婆表演，传递间谍情深的情谊。舞丝带、打鼓棒，透过这些民俗技艺舞蹈，传承及延续传统文化。好，一旦大家能走出来，看到咱这个立场，跟咱关怀据点的用心，底下的经营者，然后这个活动希望也当传承下去，传承下去，继续也当和咱台湾的民俗活动、文艺活动都继续传承。关怀协会长者及里民们勤奋练习彩排，除了凝聚情感，更要在2月4号当天演出精彩舞蹈，与里民提前欢庆元宵佳节。